这什么东西啊？怎么那么重啊？这能开吗？难的。哎，同学你在干嘛？干嘛那么大声啊？你是跌倒哦？哎呦，你看我那么瘦，有可能发那么大声音吗？当然有可能啊。就这个东西啊，刚刚从天上掉下来，不知道什么东西。要不我们拆开来看好不好？啊，这超重的。切不开啊，你切啊！美工刀那么烂。不行，我手无缚鸡之力。哎呦，你看我那么瘦，有可能吗？快一点，我强调几遍。哎呀，直接切盒子啦！等一下看不清楚，这什么东西啊？黑黑的。哇！笔电呢？哇塞！谁啊？丢这么多大手笔的东西？有钱呐！哦，好棒哦！哎，课本拿一下，我拿。好，我拿下来。哎，这个笔电啊，是从哪里出来的？天上掉下来的礼物，今天送给你吧，看你这么用功。哦，不可能，那是因为我被死当了才要看这个，好不好？是啊。啊，对。恭喜你！哎，不要。总之啊，这个该不会是从资讯社那边调过来的吧？有可能哦，要送回去吗？当然送回去啊！拜托我谁啊？我怎么会私吞别人的东西啊？莫名其妙。看起来就像啊。才怪啊！走，把东西送回去给资讯社。好了，走。那你传单呢？我做好了，要给他看。然后我把那个记下来。哎，这是不是资讯社的啊？应该分得出来。他那个奇奇怪怪的样子，应该是啦。啊，那我们拿过去就好了，拿过去。感觉不太放心哦，太像你说。同学，请问你们是资讯社的吗？是啊，怎么了？我们刚刚在那边，路上不，天上掉下来这个笔记型电脑，不知道是不是你的？天上掉下来。是啊，这是我们的电脑。怎么了吗？难道你们有兴趣了解它吗？他电脑有什么好了解的？这种如果什么扯到什么怪异乱神的事情，我们就不想多了解了啦。走，我们赶快走。啊，再见啊，再见。不要这样嘛。哎，再见。留下来讨论一下。哎呀，什么嘛？这是电脑啊！拜托，我这么有兴趣，就这么有趣的东西，为什么你们不留下来呢？哎，奇怪，冰影后面怎么那么空啊？啊？什么？怎么会变这样呢？这是什么情况？奇怪，这不是我们的电脑吗？他怎么什么都不记得了？我们是资讯社啊，怎么会这样啊？认识，当然认识啊，这是我们电脑哎。记忆，电脑的记忆是什么？电脑的记忆到底是什么啊？哎，他为什么回到桌面啊？他刚刚说他的记忆又是什么啊？难道是要帮他灌难题吗？那我们就帮我们试试看吧。哎。原来这个就是他的记忆哦。刚刚不是有声音吗？他怎么没东西？啊，算了啦。哎，电脑呢？